老爷，大夫走了。大夫说，这孩子底子太弱，不能再折腾了。蓉儿，你要去哪儿？我要去见婉儿，我心里憋了很多事，我觉得不舒服，我要和她讲清楚。不行，你现在哪儿也不能去。阿玛，你不是说过沈医师会没事的吗？你还要婉儿放心。哎，咱们已经尽力了嘛，那是他沈医师命该如此，你就想开些吧。不知道婉儿现在怎么样了，一定会怪我。沈姑娘是个明白事理的人，她不会怪你的。不，她一定对我很失望。蓉蓉，这么说你在怪阿玛？你对阿玛失望了？不，我谁也不怪，我只能怪我自己。哎，傻儿子，你何苦要自己跟自己过不去呢？你也不好好想想，沈姑娘是皇上的心上人，就连皇上都救不了的人，你怎么能够？你别说了。哎呀，血！哎呀，这渤海，快点，渤海！怎么样？你怎么样？没事，我要去见婉儿。等你病好了，你要去哪儿，阿玛不拦你。对，可你现在必须听我的。不行，我现在就要去。渤海，我要去见他。送少爷回房间。好。不行，我现在就要见他。我必须见他。爹，你在想什么？爹在想，我这个爹当得太不称职了，让自己的女儿吃了这么多的苦。爹，只要您能够平平安安的，婉儿做什么都愿意。以后啊，就让女儿好好的侍奉您。您不再是扬州的那个沈学士了，您是婉儿的爹，只属于婉儿一个人。婉儿，我知道你们用心良苦，就是为了救爹这条老命。但是爹不能就这么不明不白的活着，如果是这样，爹不如去死。爹，你在说什么？爹要为自己讨回一个公道。关云和和明珠相勾结，在咱们扬州搜刮民财，爹偶然得知，他们就想置爹于死地，还弄出个文字狱。这些我都知道。怎么，你都知道了？爹出事以后，我一直想为你讨回公道，可是一直都没有证据。证据早就让他们拿走了。不怕，没有证据，爹也敢和他们对簿公堂。爹，不能啊！为了救你，那么多人费了那么大的劲儿，如果你要是出去了，这一切不就前功尽弃了吗？婉儿，现在爹活得不明不白，这跟死了有什么区别？爹，哎，做不做沈医师，爹也不再计较了，也不想让你为难。这次皇上调包计也有他的份儿，如果爹把这些全拆穿了，你难以面对帮助爹的这些人，对吗？嗯。但是关云恒和明珠勾结一事，以及他们诬陷爹的事情，我一定要向皇上说个明白，否则我寝食难安。爹，如果皇上知道这件事情，他就一定会查，到时候又会弄得人心惶惶。这一年来，婉儿经历了太多不堪回首的日子，可是婉儿始终只有一个信念，那
来就是把爹救出来，可以和爹过几天平静的日子。现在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，我不想让爹再卷进吴休止的案子当中去了，婉儿是怕了。爹，婉儿有一个朋友，你没有见过他，可他却为了救你付出比婉儿还大的代价。他要是知道你要去，他肯定会和婉儿一样难过的。爹，就算是为了婉儿，爹，婉儿求您了，爹。纳兰明珠到底做的是什么孽呀？老爷，您就别生气了。我看蓉儿怪可怜的。他可怜，我这个做父亲的才真可怜。生下他，我就注定要欠他一辈子。明珠大人，关老爷到。大人，皇上这么急着召我进宫，出事儿了。瞧你一副做贼心虚的样子。皇上收到你的银子，龙颜大悦，他要召见你。皇上高兴？当然。不对呀。皇上这两天心情特别好，不应该呀。沈姑娘刚刚爹没了，肯定会闹得死去活来，皇上怎么跟没事人似的？沈王恐失宠了，你想谁愿意一个哭哭啼啼的女人老跟在身边啊？你记住，你压根儿就不知道皇上是扬州城的三爷。哦，是。小民关运恒叩见皇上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，关运恒，你抬起头来。啊，您是皇上？大胆！罢了，他见过朕。那个时候，朕是皇三爷。还在关老爷家借住过，是不是啊，关老爷？小人有眼无珠，皇上恕罪。起来吧。谢皇上。看见你，朕就想起在扬州的那段日子。那段日子，朕恐怕这一辈子也忘不了。好了，不提了。关云恒，在。你替朝廷筹集银子，解了朕的燃眉之急。朕要设宴款待你啊！谢皇上。是顾贞观，
蓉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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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我呀，我是顾贞观，蓉蓉。蓉蓉，你起来，我带你去见一个人。是婉儿吗？我没脸见他，我不去。蓉蓉，沈婉从来没有责怪过你，你何苦这样折磨自己呢？我宁愿婉儿打我、骂我，把所有的气出在我的身上。这样我的心里才会好受些。蓉蓉，你现在什么也别说了，等你见到那个人之后，你就明白了。蓉蓉，你来看看，这里是什么地方？哎，这不是江南沈家的院子吗？怎么在京城出现了？爹。您又忘了多穿点衣服了。来，过来，来。爹，别扫了，进去歇会儿吧。好，好，好。恩师，并没有死。你是在安慰我，人死不能复生。你一定和婉儿串通起来骗我。蓉蓉，我什么时候骗过你啊？怎么可能呢？那咱们在法场看见的是什么呢？那只不过是一个替身。替身？只不过这世上再没有什么沈学士了。蓉蓉，恩师还活着的事情你千万不要告诉任何人。婉儿为了避嫌还住在宁香那里，今天他是特地回来看父亲。有话你就说嘛。哎，大人，这沈医师的事已经了结了，咱们是不是该考虑考虑孩子们的婚事了？是啊，让我再好好想想。能成为大人的亲家，那小的是三生有幸啊。宁香，你先回去吧。沈婉，带我去见你的父亲。你不用瞒我了，郑冠兄把什么都告诉我。你找我父亲要干什么？既然他是被冤枉的，就不能不明不白的活着。我要替他翻案。蓉蓉，你就听我一回吧，你什么都不要再管了。不，袖手旁观我做不到。那你要怎么样？难道你要我父亲再去死一次？不讨个公道，你父亲活着会很痛苦，你也要继续牺牲你自己，我不能看你这样。你错了，根本就没有什么牺牲，一切都是我自愿的。不是的，你根本就不爱他，你在委屈你自己。好，你不带我见沈先生，我自己去找他。大蓝公子，你太高估我了，我从来就不委屈我自己，
我爱皇上，我爱皇宫的一切。现在我父亲也平安了，也请你不要再来打搅我们了，让我们过几天平静的日子，行吗？见过沈姑娘了，她还好吧？婉儿，她很好。那她和皇上？婉儿说，她要跟皇上在一起。可是，我知道她说的不是真心话。傻儿子，人都是会变的。婉儿不会变。哎，是人就会，何况沈姑娘在江南就是个风月场中的人物，她什么人没见过，什么事没经过，如今她来到京城，找到了这么好的归宿，她能够轻易放弃？蓉儿，你不要再一厢情愿了，你应该为沈姑娘高兴才是。高兴？我真的应该高兴？当然了，人往高处走，水往低处流，普天之下能有几个女人能修来这样好的归宿啊？就因为那人是皇上？哎，聪明人竟说糊涂话。女人一辈子图什么？易得无价宝，难求有情郎。皇上对她一片真心，不是每个嫁给皇上的女人都能得到幸福。可是她能，她能得到幸福。你既然真心喜欢她，你就应该为她高兴才是。阿玛知道你是个好心眼的孩子，你会为他着想的，不会光想着自个儿，对吗？蓉儿，阿玛，你只是担心我想不开，再犯了疯病是吗？放心吧，我是不会有事的，一定不会的。这就对了，你即便不为沈姑娘着想，你应该想想你阿玛，还有你那死去的额娘。对，我真的很想我的额娘，很想。按理说，你们家荣若的婚事，哀家犯不上管。但是既然他喜欢的人也是皇帝喜欢的，我就不得不管了。你回去告诉荣若，不是皇帝仗势欺负人，而是人家沈姑娘愿意。实话跟他说，今天晚上沈姑娘就要去行宫办嫁。伴在皇上左右，与皇上顾盼江山，这种机会有多少人把她看成是无限的荣宠啊。
蓉儿，你在想什么？我在想，与自己喜欢的人长相厮守，过一种平淡的生活，比把自己的生命消磨在那个尊贵的位置上要好得多。蓉儿，有一个人一直在惦记着你，关家大小姐，还记得吗？关应心。嗯，没想到他对你倒是真心。听说我们家要悔婚，他差一点就寻了短见，多亏发现的早，家里又看得严，才没酿成大祸。真的？嗯。阿玛，你根本就不应该答应这门亲事。你看现在，我没想到你会这么倔，而关家小姐的性子又是那么烈。好，你不是二夫，他既然和你有了婚约，那就生是你的人，死是你的鬼，你不要他，只好了断。听阿玛一句话，这么好的姑娘，你不要辜负了她。不，阿玛，做人不可以见异思迁的。哎，见异思迁的不是你，是沈婉。婉儿不是。阿玛，你不懂。婉儿叩见皇上。你们下去吧。这。婉儿，在这面前不要多礼。皇上就是皇上，婉儿怎么可以不讲规矩呢？好了，这儿没有外人，不要那么多礼。坐。婉儿，你看朕为你准备的行宫，你还满意吗？谢皇上。我还让他们准备了几道你愿意吃的扬州菜。皇上费心了。一定要把少爷给我看好了，出了半点差错，我拿你们试问。是，老爷。老爷，少爷牵了一匹马出去了，说要去骑马。他骑马去哪儿许愿。你没事吧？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啊，婉儿。有一个人我一直不愿意提，看来回避不是办法。我想知道他在你心里是什么位置。皇上说谁？纳兰容若。我很感激他，他一直都在本着仗义之心为我父亲的事情奔走。正义之心
婉儿，朕对不起你，朕始终没有勇气还你爹一个清白，也只好出此下策了。皇上，婉儿不想再为难您了，你能够放我爹一条生路，我已经是感恩戴德，永世难忘了。感恩戴德，婉儿，原来你只是对朕感恩戴德。皇上，您太多虑了。听着这么熟悉的曲子，朕能不多虑吗？皇上，既然您有这层顾虑，难道您听不出来这曲子当中流露出来的祝福吗？是吗？我只听出了怨愤，而且朕也不准备接受这所谓的祝福。少爷，你真的在这里呀？咱得回去了，老爷都快急死了。天快黑了，露水重，冻坏了身子可就不好了。快回去吧。不爱说，回去告诉阿玛，我没事的。少爷，今天是沈姑娘的喜日子，她顾不上想你的。少爷，我真是搞不明白，沈姑娘都是人家的人了，你干什么还这样想她？少爷，好了，我不说了。就当我没说过，我觉得少爷您这样特别不值啊。你不懂。沈姑娘，皇上让奴才送沈姑娘回去，咱们这就动身吧。陆公公，皇上他呢？走吧。一切全都给毁了。渤海叔，你们这是干什么呀？快回去吧。少爷，您不回去，我怎么向老爷交差？你就是回去了，老爷也不会饶了我。再说，少爷，你一向对你渤海叔不薄啊，从没拿我当下人看过。少爷，你现在心里不好受，你渤海叔我心里就好受吗？就让我陪着 你不要再说了。刚才吹笛子的是纳兰容若吗？就是。皇上有旨，宣纳兰容若觐见。奴才见过皇上。你来的正好，朕正愁没人陪朕喝酒，坐吧。今天是特别的日子，酒随时能喝，但是。但是什么？皇上可别冷落了新贵人。小鹿子，拿酒来。斟酒。皇上，朕让你斟酒。斟满。
你不喜欢出来当官，朕就放你闲云野鹤；你喜欢先帝的真儿，朕就纵容你去喜欢。你我见面，我拿你当亲兄弟看待，不想你我拘束在君臣的礼仪之中。你说，这古往今来，君臣兄弟也不过如此。 皇上待我确实胜过了自己的亲兄弟。皇上深沉睿智，更是超过刘备。说到手足之情，我想就没有关羽、张飞的福气了。可你别忘了，刘关张桃园结义的时候，大家可都是平头老百姓，那和我们相差甚远。皇上说的有道理。这么说来。 皇上可是古往今来天下第一的真命天子，纳兰容若恭祝皇上万寿无疆，万寿无疆。容若，我记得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就说过你目无君赏。可事隔多年，你还是这副德行。当你的皇上倒霉啊！ 当你的阿玛更倒霉。说实话，你阿玛挺可怜的。哼，皇上，我是天下伤心人，你就不用跟我争了。可是，除了喝酒，皇上倒是可以和我拼一拼。那是当然，在扬州的时候，我和紫嫣一起。 婉儿啊，婉儿，婉儿，你今天是怎么了？没事儿啊，婉儿。啊，婉伯父，婉儿，明珠大人要见你，叫到茶棚去了，好像有急事。明珠，是那个纳兰明珠吗？你想，他来找我做什么？有没有官兵？就他一个人。 好像不是来抓人的，婉儿，爹已经是死过一回的人了，没有什么可怕的。凌香姑娘，你就让他到这儿来吧，老夫等着他。沈姑娘在吗？终究还是被他找到了。婉儿，他是冲着我来的，你们谁也不要出去，让我去会会他。 爹，你不能去啊！婉儿，终究要见面，躲是躲不掉的。婉儿，你不用替爹担心。婉儿，伯父，你们是不是要让他走？好，沈姑娘。 沈某还活着，你是不是很失望啊？你没有死，我早就给料得好。你现在知道也不晚呢。不怕我再抓你吗？哼，老夫今天就在此，你要杀要抓，随你的便。抓你是小。 惊动了皇上事大，到时候就把沈姑娘也脱不了干系。但是，我今天不是来找沈先生麻烦的，是特地来找沈姑娘的。至于沈先生嘛，我可以当做没看见。哼，如此说来，我倒要感谢你明珠大人不成？那倒不必。不过老夫有一句话要提醒你。 举头三尺有明月，你办的那些事，瞒得了皇上，瞒得了文武百官，瞒不了你头上的青天。我知道沈先生对我有一肚子怨气。
我也是身不由己呀。你是不在朝廷，不谋其位，不知其难呐。大人，你对我爹所做的事情，难道就仅仅是一肚子怨气的事情吗？你这一句身不由己，就可以置我爹无辜性命于不顾吗？婉儿，大人，你今天到这儿来究竟是想干什么？我来是找你，沈姑娘。我求沈姑娘救荣若。荣若，荣若她怎么了？皇上派人把她抓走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婉儿，荣若是谁？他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荣若是我儿子。你的儿子？爹，这件事说来话长，荣女儿日后再给您解释。荣若现在到底在哪儿？只有皇上才知道。婉儿，你去哪里？爹，我……好，今天你要是走了，从此就不要再认我这个爹。爹，沈先生，你恨的是我，我的儿子什么也不知道，而且他为了先生，他连命都不要了。是的，爹，荣若一直都在帮我。荣若，难道就是你常提起的那个朋友？来了，当爹的拼命的要杀我，可儿子却要救我。明珠大人，你输得有多惨呢？爹，荣若他是不一样的。是，我的儿子和我是不一样。如果他和我一样，我今天就不会来到这里了。您就原谅女儿不孝吧。怨孽呀。荣若，我们打个天窗说亮话，谁也别藏着掖着。好。你爱婉儿？爱。可我做事也从来不随便放手。皇上是我的楷模。哼，沈姑娘，沈姑娘，陆公公，沈姑娘，你好歹劝劝他们吧。嗯。这是毒酒，我从来不劝酒，可是你我之间一定还是要两结，兄弟之间。真的要以命相残吗？你有什么意见？你来的正好。如若，你怎么这么傻？皇上，你们怎么这么傻？不，婉儿，这是干什么？是我害了你们。
让我替你们来祭绝吧。不要。这样我们可以在一起了，如如，如如，走。老爷，婉儿，我们终于可以在一起了。要是再晚来一会儿，你我就错过了。